大家好，这里是美美物语。萌物猎人荒野的狩猎敌真的太优雅了，不只要按顺序释放丝滑连招，或是快速点按音符来累积出招式的旋律，还要在节奏正确的拍点上精准演奏出来，用起来超级好玩。这部影片会介绍狩猎敌所有新增的招式，以及我自己使用起来的心得分享哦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先让我分享一款最近让我爱不释手的超美键盘 Luffy Halo 75 V2。 这款键盘最吸引我的地方在于它漂亮的外观，做工品质相当棒，有波浪形的侧面和半透明的底板设计，每个细节设计都很有高质感。加上我们游戏玩家最爱的 RGB 灯光，有多达八种不同照明风格和位置的不同灯光。当灯光亮起时，光线还会渗透进半透明的底壳，整体都超级漂亮的。Halo 75 V2 不止外观好看而已，功能性也相当的强大。支援蓝牙 2.4GHz 无线和有线三模连线方式，在键盘的上方可以轻松的切换，让我在各种情况下都能够轻松的使用。另外也能快速的切换于 Windows 和 Mac 系统，对于 Mac 爱好者真是一大福音，即插即用，完全不需要任何繁琐的设定。这款键盘的使用手感上有着软弹舒适的敲击感，平滑完全没有噪音的沙哑感，并且有着坚固的触底与高品质的机械轴，另外也能搭配透明的键盘手托与有着温暖绒毛的桌垫，带来最极致的体验。现在只要透过美美物语的专属团购链接，于结账时输入折扣码 MAYMEINUPHY， 即可享有全馆满千折200元的优惠哦！一起来使用超好看的 Luffy Halo 75 V2 吧！首先介绍荒野狩猎敌的主要输出手段——演奏。在画面右上角能看到音符有分为白的、红的和黄的，每个音符都有对应的按键，使出不同的攻击后，音符就会依序显示在左上角的旋律谱上。如果音符有打成和对应招式旋律一样的顺序，就会存起来，之后只要释放演奏就能依序使出最多三个旋律招式。而在演奏的过程中也没有闲着，有新增两个非常强力的奏击和叠加，这两招都能在吹奏中使用。奏击是会在旋律衔接的地方再多吹一下伤害，并会继续演奏下去，而叠加则是会强化当前演奏旋律的效果，延长其时间并结束演奏。这两招如果刚好按在音乐的节奏点上，武器还会发出红光，造成更高的伤害，玩起来非常的有趣。因为狩猎敌有许多 buff 自身的旋律招式，可以在进入战斗之前先释放自我强化和攻击力上升之类的招式，强化一下攻击力，也能先累积好等下要放的旋律招式，这样进入战斗就可以直接演奏三招。我自己体验下来，狩猎敌玩起来最爽的连招就是累积好三个打伤害的招式旋律，例如一直释放左挥右挥右挥的普通攻击，来凑齐响周波的旋律顺序白红红，然后一次演奏三个响周波，演奏的过程中再抓准的时机依序按下奏击奏击，最后按下叠加，如此一来就能打出超强力的连段。不过除了魔物是倒地的状况，大多数的时候魔物不会让你在那边吹得那么爽，战斗中还有一个好用的连招，就是演奏一段旋律后立刻加个叠加来快速打出伤害就好。狩猎敌累积旋律音符的细节设计也很多，不是笨笨的照顺序左挥右挥普通攻击按对应的音符而已，还有二连击连音攻击和后撤步攻击等等，很多音符都能穿插在攻击里面，上限非常的高。玩得好的话还能打出很丝滑的连招效果，还能顺便累积正确的音符顺序，最后演奏出来说是最优雅的武器完全不为过。而且除了用普通攻击来累积音符之外，还能用响域一次快速累积音符。响域是一个很特别的新招式，左上角旋律谱的左边能看到有三个充能栏位，每一次释放响域要消耗一格充能，在释放响域的瞬间可以瞬间按下音符按键设置最多三个音符，并产生一个圆圈范围的特殊领域，只要站在圈圈附近，响域就会跟随着演奏和触发音色的攻击共鸣，造成更多的大范围伤害。除此之外，每个不同的狩猎敌武器响域还会提供额外不同的 buff 效果，例如这次 demo 希望号角的效果为回避性能和移动速度上升，在圆圈里面就会跑得超级快。我自己在玩狩猎敌的时候，响域的使用非常重要，基本上冷却时间一好就会放，不只能增加不少伤害，提供一个额外的移速 buff，最好用的地方在于能瞬间设置三个音符，快速累积旋律招式，然后再站在响域的范围附近直接演奏出来，原本的伤害还加上了响域的共鸣伤害，能造成的输出真的蛮可观的，根本不像个辅助啦。但每个招式的音符顺序真的要记熟，手速还要按得够快才能玩好这把武器，因为除了响域之外，甚至还有一个可以一次瞬间设置五个音符的集中音级。集中音级是狩猎敌的集中攻击效果，在魔物身上有伤口后，使用集中攻击打中伤害，就会进入吹奏状态。在此时和响应一样，可以快速累积音符，最多能一次演奏五个音符，快速的累积旋律招式。很有趣的是，集中音级这招也和演奏中的奏击一样，如果抓准时机按下音符，还可以增加破坏伤口的伤害，一共有五次机会。个人认为时机还算好抓，因为频率是固定的，
有种在玩音乐游戏的感觉。如果全部五个音符都成功按在点上，爽感超级高的。虽然说狩猎笛操作看似复杂，有很多的旋律招式，但我自己在玩的时候，觉得除了上 buff 的招式，战斗中比较重要的，只有要一直反复打出白红红音符，演奏响周波，因为这招是狩猎笛唯一打伤害的招式。而这招能通过普通攻击、响域或集中音级三种不同的手段，来累积足够的响周波旋律。只要能流畅的使用它们按出音符，就能打出不足的伤害量哦。最后介绍关于狩猎笛的特殊演奏，这是荒野里新增的技能，和一般的旋律招式不同。只要成功打出对应的音符顺序后，就会存起来并显示在旋律谱的旁边。它不会被其他的旋律所覆盖，也不会因为演奏而消耗掉。等需要使用的时候，再按下特定的按键组合，就可以直接吹奏出来，使出特殊演奏的招式。特殊演奏的招式效果会因为不同狩猎笛的种类而改变。例如目前 demo 里面希望号角的特殊演奏，名字叫连箫带打之曲，释放后会向后翻，这时候可以长按维持举着笛子，等抓好魔物的攻击时机，再放开并挥出笛子攻击，时机对成功释放的话，会抵消魔物的攻击。这招对于没有防御手段的狩猎笛来说很好用，可以当作防御来使用，也能在关键时刻来拿来闪躲使用哦。到时候正式版还会有更多不同种类的狩猎笛，他们的招式旋律效果、响域、buff 还有特殊演奏的招式应该都会不一样。个人觉得算是玩起来非常有趣的一把武器，而且这次还有新增能带副武器的功能，或许也有副武器狩猎笛拿出来吹一下上一下 buff，然后再切回去主武器输出的玩法出现哦。那以上就是魔物猎人荒野的狩猎笛介绍咯。如果觉得这部影片有助帮助的话，欢迎订阅、评论、赞，之后也会出更多魔物猎人荒野的内容哦。那影片到这边了，拜拜。